感恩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。感恩师父。感恩师父。救苦救难。你想说什么？我想说自己的身体。想给你看一下自己的身体，我胸口很痛。胸口很痛。你讲话稍微有点底气，好不啦？你不要自己先把自己吓死了。台长在这里不会让你死掉的，好吧？几年属什么的啦51年属兔。1年。1951年属兔。我帮你从上面看下来，好吧？好，谢谢。头经常会偏头痛。是。眼睛干。是。咽喉经常发炎、咳嗽。是。背部不好。是。胸闷气急。是。胸就经。肠胃也不好。是的。你而且有子宫肌瘤。是。鼓掌。还要看下去吗？要。声音厉害一点了吧？我跟你说，我待会儿叫他叫起来。人我给他加持了已经。你的关节有问题，2个关节你记住了，左关节不是太好。是。但是你这个人很会保养，听得懂吗？你还经常自己什么甩手经常要走路还吃的很多营养品是。都没有好吃进去。没见好，念经才会好的。是的。听得懂吗？是。他年轻时候很漂亮哦。哇。哎呦，大美女哦。哎呀，现在变老美女了。没用。很厉害呀。你的感情运有2次。听得懂吗？懂。什么东西掉在水里了？懂。现在知道师父厉害了吧？厉害。我跟你讲你要注意，你缺钙。所以你的牙齿都不好对。抽筋。还有，我告诉你，你不要，我帮你看看你的胸部。属兔子是吧？是。51年的嘛。肋骨痛，胸肋骨痛，这里从后面放射到前面，2边胸肋骨痛。对。没癌症。开心了。开心。讲话声音响一点呀。好。开心了不啦？开心。我只想给你看一个头痛，我就放心了。你看一个图腾，不瞳孔。我以后变成卢台长看瞳孔。图腾，听得懂吗？我告诉你，你自己回想一下，你有没有拿过重的东西有。放射背节痛，放射到前肋，听得懂吗？懂。你这个人除了血不好，其他没什么大毛病。血不好，听得懂吗？现在都是脚都麻木。对呀，就是血呀，你要赶快吃丹参片复方丹参片明白了吗？明白。吃不吃啦？吃。你又不是家里没钱。家里蛮漂亮的嘛。家里藏起来了，藏在你们家的左面。听得懂了吗？你好好的努力一下，明白吗？要天天要泡脚，要吃丹参片，活血化瘀。丹参片为什么好活血化瘀，瘀是什么知道吗？就是血的那种，我们说肿瘤长在血管里的血管瘤化瘀，把这个瘀化掉，那么就是所以丹参片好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我就经常这里胸口很痛，我身上有没有药精子看看
啊，有哎，啊，你有掉过孩子哎？嗯，哎呦，一个男孩，哎呦，一个脚插在你这里呢，还有一个在你后脖子呢，就是还有一个脚插在你后脖子上，你颈椎是不是也很痛啦？是啊，是啊。听得懂了吗？听懂。所以你现在要把它念掉，赶紧念掉86章，哦，好吧？不过放心有多少啊？放心啊，放鱼。我很放心啊，放心啊。对不起啊，我不会说普通话的。我不会说普通话，掉在水里了，扑通。放心，放心。你要放心300条鱼，这是第一波，第二波要1200条，慢慢放，听得懂吗？年轻时候真的很厉害，很有权力的。他应该是做过官的，我看他好像，我看他的图腾好像像做官一样，好像很有权力的。师傅，看我在那个意大利师兄的佛台那里，我愿俯下去，10000条鱼，还有108张小房子。就是画下去之后有没有效果？没有画下去，我在愿俯下去才能刚刚俯下去。什么叫刚刚俯下去了？许愿俯下去。愿一下，愿力刚刚许。就是说菩萨收到没收到是不啦？当然收到了。蛮好啊。那你1000多条鱼也算在里边的呀。也算在里面。小房子呢？小房子也算的呀。你家里呀，我告诉你呀，你家里走进大门呐，左手的这个顶上啊，这个地方顶上啊，有一个灵性啊，你晚上听得到他走路的声音的。我是一个小小的一个套房。对呀，一个套房有声音不啦？咚咚咚。我都没有听到。你想不想听啦？我叫他晚上走给你听听看好了。不要了。要想半天的。不是很。想半天他就来了。胆子很小哎。好了，没什么大问题的，好吧？死不了的。死不了。你现在几岁了？我看看你还能活多少年。但是我不会告诉你。68是吧？你到73岁的时候当心一点，有一个大的劫，千万不能摔跤，一摔跤很容易走掉的。73岁，明白了吗？还有不要想得太多，明白吗？我告诉你，有一个老先生在你身上，男的一个老先生，可能是你爸爸。我描绘一下他的样子，好吧？好。你爸爸。你赶快给他念小房子啊！长脸，方方脸，对不对啊？对。眉毛很浓，眼睛不大，鼻子蛮长。是。谢谢师傅。听得懂了吗？听懂。好好的帮他念小房子，他晚上经常到你床边上来看你，所以你有时候突然间眼睛睁开，好像有一个人，但是你又看不到这个人，听得懂了吗？懂。闷的，胸有时候很闷的。他们来看你的时候，你胸会很闷的。我是经常挣扎一样的。对啦，现在我帮你找到毛病了，是你爸爸，帮他念吧。好吧。好啦。太感恩。好啦，死不掉的，5、6年当中好好的过，好吧。师傅，我的大儿子头发统统的掉光。几岁了？你的大儿子几岁？都是掉光。那个1972年。属什么呢？属老鼠。72年属老鼠啊？在美国还是在哪里啊？在意大利。我告诉你，他没来是吧？没来。没来，我告诉你，你不要去告诉他。他做过坏事了，他吃过不好的东西了。听得懂吗？懂。听得懂。吃过不好的东西。
吸呀，什么吸我不懂。吸过不好的东西啦。哦。怎么还不懂啊？你慢慢的注意他的房间。嗯。听得懂了吗？啊。常常有什么怪怪样样的东西，你不要把我卖出去，不要说我讲的。哦，我知道。小声怕怕。是个不好。听得懂了吗？懂。好了。吓死我！吓死我了！我告诉你啊，你自己不好啊，感情上弄来弄去，弄得孩子也不好，听不懂啊？这孩子我告诉你也是个讨债鬼，明白了吗？明白。自己的太年轻太漂亮也不好，像你这种，年轻的时候只管自己。好了，赶快念经啦，帮菩萨求啦，不求的话，儿子学坏你就完了。我告诉你，他会严重的退化，内分泌严重失调，脑髓体都发生变化，所以他的头发全部掉光，血液循环根本不正常，所以眉毛都没了。你想想看，这种人像什么啦？像鬼不啦？现在还不知道啊？有，给他要念多少？念小房子啊？要多少张？先念170章。放生。叫菩萨给他智慧，让他改变，听得懂吗？台长在澳大利亚，我们的华人呐，其实有些事情都不能讲的。孩子同性恋，对不对啊？跑过来求师父怎么样？我有什么办法？我就叫他念，啊，帮他不断的指导。好了，现在这个儿子呢，不是同性恋了，找个女朋友，马上结婚了。接下来我还要忙了，他要叫我看看女朋友跟他配不配了，我肯定说配的，怎么不配我也说配的。师傅要放多少鱼啊？多少条鱼？鱼都是小事情，给他念小房子最重要。哦。听得懂了吗？好了。哦。你好好修啦，你真的是很糟糕的，你晚年很孤独啊，听不懂啊？懂。就是年轻的时候太牛了呀，不要牛啊，听得懂吗？懂。好了。感恩师傅。感恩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，感恩师傅，感恩。